这个问题问法师，是你自出道以来一直提倡佛教式教育，经过这么多年的弘扬，似乎佛教已经回归到教育的本位。然而近年来呢，法师又出现了新的观念，提倡宗教融合，这是不是又把佛教回归到宗教的地位呢？你问得很好，如果你仔细再去观察了，不是的。我们的目标是要把世间所有的宗教都带回到多元文化社会教育。你看我跟许多宗教接触，我特别强调宗教教育。宗教教育是什么教育呢？是多元文化的社会教育。它的内涵呢，是神圣的教育。就是我们中国人讲啊，古圣先贤的教育。这神圣的教育。神圣的教育着重在伦理道德。着重在转恶为善，转迷为悟啊，转凡成圣。我们走这个教育。那么至于提倡宗教融合，这纯粹是大方广华严经的教义。注意读华严经你就晓得了。那么我今天这个做法完全是学习华严的落实。否则的华严学是学了，不能把它落实在生活上，这叫白学了。华严就是融合不同的族群、不同的国土、不同的宗教融合成一体。那么它的进程的目的是一切众生平等对待、和睦相处。这个就是极乐世界，就是华藏世界。远程的目标呢，自己其如华藏世界。华藏世界是一真法界。不但超越六道，超越十法界了。我们学佛的目的才算达到。所以诸位细细要去体会这个。不仅仅佛教，这个佛陀教育是多元文化的社会教育。我们看所有宗教全都是多元文化的社会教学。